第242集，你说，如果陆振安呈给大皇子或者皇上一张假的羊皮卷，你说最后会落个什么下场？若是皇上知道他把假的给了自己，真的给了大皇子，你说会不会更有趣？我外祖父和亲兵表哥什么时候会回来？应该还需要半个月，怎么也得赶在谢灵宴前回来。毕竟陆翔要去主持大局嘛。那是该快一点给陆振安一个机会了。两人突然就陷入了沉默，白木紧着略带晦气的气氛弄得有一些心慌，只能没话找话道。不知道顿珠能不能顺利把外祖母给救醒。他是古树奇才，丹江古王的亲传弟子。他和阿忠是怎么相识的？阿忠去南疆执行任务的时候救了他一次，这丫头就打定主意要以身相许了。凤九星突然扁了一下嘴，十分的委屈。我也救了人家很多次，却不知道那人为何不愿以身相许。白木槿脸色一僵，张口结舌，竟一句话也说不出来。他真的不知道这宣王殿下为什么突然就变得厚颜无耻起来，可是他说的好像也是事实，的确被他救了很多次。凤九卿看白木槿的反应又笑了起来，仿佛看见了什么好玩的事情一般。默默，有没有人跟你说你不知所措的样子很可爱？王爷这样戏弄我很有趣吗？本王从没戏弄你。白木槿正感到尴尬，幸而顿珠出来了，擦着额头上的汗水。已经没事了，真的很凶险，这种蛊好多年都没有出现过了。那是什么蛊啊？叫噩梦蛊，人会陷入沉睡，不断的做噩梦，直到在噩梦中把自己吓死，是非常恶毒的一种蛊术。白木槿的眼里闪过一丝狠意，看来真是那云氏所作，这个女人到死都想害外祖母，这笔账就记在她的子女身上吧。白木槿稍微整理了一下情绪，才笑着道，多谢顿珠姑娘出手相救，我欠你一个人情，但是顿珠姑娘若是有什么需要我的地方，我必定不会推辞。顿珠似乎还是不明白的样子。阿忠来让我救我就救了，你不用在意了。阿忠呢？他是不是又跑了？顿珠私下看了一下，没有见到阿忠，俏脸上顿时露出恼怒的红晕。凤九卿看了笑得贼贼的。顿珠啊，你是不是很喜欢阿忠啊？是啊，都怪你了，让我救人，结果又让阿忠逃跑了。我有个法子，让阿忠一直都陪着你。只不过……真的？你快说，你快说嘛！顿珠急切道，刚刚还生气的脸，现在只剩下期待和兴奋。你要答应帮我一个忙，这件事我会交给阿忠来办。如此你就可以名正言顺地要求他陪着你，他也不敢再随便乱跑了。你是不是又要算计我？我阿爹说了，薛王你最狡猾，不能随便答应你的要求。白木槿看顿珠一脸的戒备，而凤九卿笑容有几分尴尬的样子，忍不住笑道，顿珠，你阿爹说的很有道理的。凤九卿才轻咳两声。你阿爹那是逗你玩呢，你到底还想不想阿忠陪着你了？要知道没有我的命里他是不可能陪着你的。想啊。算了，为了阿忠你说吧，什么事儿？百里族不是一直都不臣服南疆王吗？我想你阿爹也一直很头疼这件事情吧。本王要你通知你阿爹，我要将百里族的族印送给他。百里族怎么可能把族印送给我阿爹啊？他们最不喜欢我阿爹了，总是派人来捣乱。所以我才要把他们的族印送给你阿爹，这样以后就再也没有百里族人会跟你阿爹捣乱了。好啦，我知道你在哪里都有办法联系你阿爹的，赶紧去。凤九卿像是哄小孩一样的哄着顿珠，顿珠挠了挠头，突然反应过来一样。那阿忠呢？你帮我办成了这件事儿，我就让阿忠天天陪着你。
你去哪里，他就跟到哪里。凤九卿很不厚道地把阿忠给卖掉了，顿珠立刻就点头答应了。好的，宣王殿下，您真是个好人，以后你就是我顿珠最好的朋友了。顿珠说完就屁颠屁颠地吹响了自己的小笛子，发出并不悦耳的声音，但是很快就听到一声尖锐的鸣叫，一只奇怪的大鸟凭空出现，盘旋了一会儿之后落在了顿珠的肩上。顿珠拍了拍这只全身乌黑的大鸟，夸奖道，乖，我有幸要你传回南疆，要辛苦你了。大鸟仿佛听懂了一样叫了一声，还把脑袋凑在顿珠的脖子上蹭了两下，似乎十分喜欢顿珠。顿珠这才道，宣王殿下，你有什么信就交给我的乌鸦吧，他一定会把信交给我阿爹的，他就是我阿爹的使者。凤九卿点点头对白木槿道，借纸笔用，我要给南疆王飞鸟传书。白木槿虽然不知道凤九卿打的是什么主意，但是还是去为他准备好了笔墨纸砚。凤九卿迅速写了一行小字便交给了顿珠，顿珠连看都没有看一眼就卷起来塞在了乌马脚上的小桶里，拍了拍。乌马，拜托你了，要快去快回哦。乌马高兴地叫了一声，把毛茸茸的脑袋在顿珠的脸上蹭了蹭，撒娇一样的用翅膀抱了一下顿珠的脖子，直到顿珠痒得咯咯笑，摸了摸它。好啦好啦，给你一粒豆子吃。顿珠从腰间的小布袋里掏出一粒奇怪的红色豆子塞在了乌马嘴里，他仰起头咽了下去，然后才一飞冲天迅速消失在了上空。白木槿惊讶道，这只鸟还真通人性啊。是啊，乌马是我的伙伴，他刚刚出生的时候被妈妈抛弃了，是我救了他，他很厉害哦，每天能飞几千里，从京城到南疆一天就能到了。顿珠说起乌马一脸的自豪。顿珠又想起阿忠来，赶紧盯着凤九卿道，宣王殿下，阿忠呢？阿忠去哪里了？阿忠，快出来吧，带顿珠去京城转转，这些天就不用你做别的事了，有事儿我会让人通知你回来的。凤九卿朝着空气随意道，接着阿忠就磨磨蹭蹭地走了出来，看脸色十分的不满，他家王爷就这么把自己给卖了，换谁谁能高兴啊。凤九卿凑在阿忠的耳边，替你家主子牺牲一点色相，把顿珠哄得高兴了，你家王爷也就可以快点儿娶王妃过门了。阿忠嘴角开始抽搐起来，看了一眼凤九卿，又看看一无所知的白木槿，顿时觉得自己很悲剧，为什么他家王爷追求王妃还要自己牺牲色相？可是他能说不吗？答案很明显是不能。顿珠看到阿忠高兴地跑过来挽住阿忠的胳膊，阿忠，我想吃糖葫芦，你给我买的那种。糖葫芦就那么一种，谁买的都一样。不嘛，我觉得你买的比我阿爹给买的要好吃。阿忠甩开他的手，女孩子家要检点，不可以随便挽男人的胳膊。我没有随便挽啊，我只挽阿忠的胳膊，我知道你们汉人规矩多，只可以和自己喜欢的人手挽着手吗？阿忠无声的哀嚎，知道和这个丫头说什么都没用，只好随她去了，对着白木槿和凤九卿道，属下告退了。去吧阿忠，陪顿珠姑娘好好的玩，银子算本王的。顿珠姑娘感动极了，对着凤九卿很诚恳的道，宣王殿下，您真是慷慨的朋友，我阿爹说错了，原来不是个奸诈狡猾的王爷。凤九卿很满意的点点头，你能认识到这一点就很不错，很有进步，看来把阿忠交给你我也就放心了。顿珠听了自然高兴极了，笑得眉眼弯弯，拉着阿忠的手欢快地跑掉了。你就这么把自己的侍卫出卖了？我是为他着想，他也老大不小了，顿珠是个好姑娘。凤九卿可不觉得自己是出卖，明明他是为了属下的终身幸福考虑。
白木槿没再纠缠这个话题，转而问道，你打百里族的主意还有什么意图？果然还是木木最了解本王，那大皇子派了个女人来陷害你，还费了我不少精力去拷问，你说我怎么能不送他一份大礼呢？你想利用百里族，可是这和大皇子有什么关系啊？当然有了，百里族一向不臣服我们天元，反而颇为亲近南越国。你说如果大皇子和百里族有什么苟且，皇上还会放过这个蠢蠢欲动不安分的长子吗？凤九卿的笑容还在脸上，眼里却充满了算计。白木槿不得不佩服凤九卿的果决和狠辣，这私通百里族无异于谋反之罪。难道前世大皇子之所以那么不恰当的时机选择谋反，就是被这个老狐狸给逼的？白木槿疑惑地看向凤九卿，叹息一句，你好歹也是他皇叔啊，下这么重的手，难道不觉得有点过了？是吗？本王怎么不觉得呢？谁让他要欺负我的亲戚木木你呢？没个正经。啊，原来木木你喜欢本王正经点，那好吧，这样看起来是不是正经很多？凤九卿收起笑容，板着一张脸，双手背在身后震了震身形，看起来还真有一股不怒自威的风范。白木槿被他装模作样的样子给逗得笑了出来，凤九卿看着他难得发自内心的笑，突然道，你这样笑好看多了。白木槿笑容僵在嘴角，表情艳艳道，王爷，时候不早了，外祖母还没有醒过来，我就不留你了。凤九卿被他突如其来的冷淡弄得一阵心烦，一把将白木槿给拉过来，直面着自己，为何总是在拒绝本王？臣自知陋鼻，不堪良配，王爷人中龙凤，不该在我这样的人身上浪费光阴和心血。这不是真话。王爷还指望我这样满心都是仇恨的女人能给你什么呢？凤九卿放开了他，却露出温柔而坚定的笑容。木木，我不知道你经历过什么，谁把你变成现在的模样？你不说，我不问。但是本王会让你知道，在我身边，你不想笑，就不必笑，想哭，就大声哭。谁欺负你，我就替你百倍讨回；谁伤害了你，我就让他用命来偿。你不必去算计，去争抢，因为你想要的，我都会给你。白木槿怔怔地看向眼前的男子，夕阳落在他的脸上，忽明忽暗，错落成一幅虚幻的画面。可是他在他眼里看到了自己，一个无助孤单的自己。白木槿不知道自己为什么鼻头微微发酸，不知道心里为什么胀满，像是有什么东西要溢出来。他活了两世，从未有一个人对他说过这样的话，你想要的我都会给你。前世他只想要一个人，能够珍惜他，爱他，给他一个温暖的家。可是李继宗只想要荣华富贵，所以他不得不机关算尽，舍生忘死，为他去争，去抢，去谋算。他以为待他功成名就，便可许他一世无忧。可是到头来，杀子通奸，他命丧黑牢，受尽世人唾骂，就连他的亲生父亲都没有看他一眼，反而用一张断绝父女关系的信结束了他们二十多年的亲情。带着满腔的仇恨重生，他没有再要求谁来爱他、疼他、保护他，他想要的都会靠自己，即便自伤800也要损敌1000。他恶毒，他冷血，他睚眦必报，他要将所有敢伤害他的人都送进地狱去。可是为什么这个人明明知道一切，明明知道自己是怎样的心狠手辣、无情冷血，还是一样愿意守在他的身后，还愿意对他说这样的话呢？若是别人说，他会怀疑对方别有用心，想要利用他。可是面对凤九卿，他真的想不出自己有什么值得他利用的。他已经是高高在上的皇叔，甚至他知道不久的将来，
他将成为天元最有权势的人，虽然没有登临帝位，却掌握着至高的权力。白木槿深深地闭了眼睛，似乎干涩太久的眼睛竟然会有流泪的冲动。怎么会呢？他的眼泪都不过只是用来骗人的伎俩。白木槿有一些不知所措，他什么都没有说，什么都没有做。凤九卿后来说了什么，他已经记不清了。直到凤九卿离开了，他依然维持着那个姿势，正愣在原地。小姐，起风了，进屋去吧。不知过了多久，天色都暗了下来，鸳鸯才过来。白木槿这才回过神来，驱赶心头的复杂。我去看看外祖母，你们去把大舅舅一家请过来，说我有事情要同他们商议。鸳鸯点头应了，白木槿才进了老夫人的屋子，见她睡容安详平静，脸色也恢复了红润，知道她已经没事了，只是没有醒过来。陆昭然和秦氏来的时候，白木槿正在给老夫人擦拭额头，陆飞远跑过来帮她接手。你不是有事要和爹娘商议吗？我来吧。白木槿点点头，并没有推辞，将帕子交给了陆飞元，然后起身对着陆昭然和秦氏道：大舅舅大舅母，请坐下说话吧。两人一言落座，白木槿才接着道：外祖母已经没事了，估摸着明儿就得醒了，但是在外祖母醒来之前，我们要做一件事。二舅舅他不安好心，我们不能继续坐以待毙。陆昭然哼了一声：我早就看出来他是个喂不熟的白眼狼，静儿，他到底在打什么鬼主意？母亲是不是被他害的？虽然不是他直接害的，但属于他的生母有关，这件事情事关重大，我希望大舅舅和大舅母听完之后切莫再对别人提起，不然怕是会招来祸患。静儿你放心，我们自是不可能乱说的，到底是什么事儿？白木槿将陆昭安的生母云氏的来历以及陆昭安正在寻找传国玉玺的事情说了一遍，听得陆昭然一家目瞪口呆，惊诧不已。末了陆昭然问道：那现在该如何是好？我要让陆昭安吃个哑巴亏，这是我们除去他的最佳时机，如果计划能成，往后即便他有天大本事也不足以为虑了。你要做什么？将计就计，把玉玺的藏宝图给他，让他献给大皇子，再经由大皇子献给皇上。白木槿的笑容越发柔和起来，在烛火的映照之下竟有一种妖异的美感。陆飞圆皱着眉不解地问道：如此一来，不是帮了他的大忙吗？献了宝图，他可就立了大功啊。若是那宝图是假的呢？若是大皇子留了一份真的，而皇上得到的是假的呢？陆昭然并秦氏倒抽一口凉气，听到这儿，他们已然明白白木槿这一计有多么的狠毒，足以将陆昭安打入地狱。